的是他呢？啊，红娘，小姐，一听这是什么香？红娘听不出来。小姐，你是谁呀？天马也然同，我不是那万王宫天一命中。也不像，小姐，这声音好像在哪边呢？你再仔细地听啊！红娘去看看老夫人，她谁了？他不做张三把刀枪用，他不要二三我离空，他不曾高啊把风雨龙，他恰是儿女地狱在交场中，他死亦穷，爱亦穷，独自为家乱如崩谁自用？他丘比中，我一痛，分明是把老飞燕过激动，关花一愁，断肠也只因千古此心同情才不言中。哎呀，讲话时有信息，定是小姐。等我再来试探一曲。想起了时髦相思，但是一曲名曰红酒啊，小生气感似曾相识。可是小姐你呀，这本就是比得上你哟！哎呀，你呀！你没人心，坚持不放，一日不见心，死之时光。芳菲翩翩兮，四海九王，无奈佳人心，不才东乡。